所以啊，尽责、知足、感恩、惜福，是生存在这个地球上任何一个人，无论你任何宗教信仰，你都应该要。为什么我们怕死啊？为什么我们怕死啊？其实原来我们是没有尽过责任。为什么我们怕死啊？我们不知足。为什么我们不舍得死啊？我们不懂感恩。为什么我们不愿意死啊？不惜福啊。不惜福啊。尽责啊。你是什么本分？你做什么岗位？你是银行董事，你就要守你董事的职责，啱唔啱？同埋操守。你是老师的，你就要守你老师的职责同操守。你是警察，你是医生，你是什么本分，你就要尽责。有个小型飞机，机上面坐了五个人，飞飞下，突然之间机件出现故障，机师在播音筒上面讲，现在飞机出现故障了，在几分钟之后就会坠毁了，我是飞机师，好对不住，都要做一次了，因为飞机上面只有四个降落伞，我先走。于是他背起其中一个降落伞就跳了下去，个飞机没了，飞机师不断向下坠了。另一个他就说，我是律师，对不住都要做一次了，我还要为这个社会伸张正义的，我先走。背起第二个降落伞跳了下去，第三个人抢住说，我是有钱人，我以后还要济贫的，我要做很多社会福利，我要对社会很有贡献的，对不住了，我先走。拿了第三个降落伞跳了下去，机上面只有剩下一个老人家一个小朋友，那个老人家即刻拿着个小朋友就说，细路，背这个降落伞，你快点走。他说，不行，伯伯，我要跟你一起。他说，冇时间啦，走啦，我唔得，我一定要同你一齐。佢话剩翻一个降落伞咋？佢话唔系啊，爸爸，头先佢哋三个人里面咧有一个人慌乱之中孭咗我个书包跳咗落去。我哋一齐走啦！当喺日常生活里面，我们身边的人只要是但有一个人不负责任的话，都会带给我们痛苦和危险，是不是？你愿不愿意做一个不尽责的人？想清楚啊，即刻静晒啊，这次正了，不敢乱这么答啊。一不负责任，身边的人好痛苦，好痛苦，好痛苦。好啦，知足啦。你的生活你本应可以过得好好的，但是人家说穷风流就饿快活，是不是？穷的人你要他风流得喎，好容易喎，现在你看多家庭惨案啊，拿综援啊，拿什么啊，图色的新闻多到不得了，饿快活都得，都可以，但是穷风流饿快活得来，他对这一生人那个穷那个饿有一种知足的话，你说会不会比较少有的，即是说，哦，我算是好的了，我不敢奢求了，比较少有。反为调返转呢，越有钱的人他会怎样啊？越希望做生意更大，拿更多的钱，是不是？所以很奇怪，这个是一个很大的矛盾来的。你冇嗰阵时候，因为佢自己本身觉得佢自己有咁嘅能力，知足唔容易做得到。有个奶奶，同个好朋友好激气咁啊，真系激死我！有啲咁嘅新抱嘅，咁嗰个朋友话：，唉，你新抱有乜嘢噶？哎呀，我都唔知道个仔点解咁中意佢嘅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啊喺屋企啊，又唔做嘢，又唔煮饭，又唔凑仔，乜嘢都唔做嘅。呢个都唔紧要啦。我最眼火爆嘅就系佢餐餐食饭啊，
都要我仔不埋捧埋俾佢。哎呀，我仔对我都未有咁啊！你话我激唔激气啊？咁朋友话啊，咁就难怪你嘅。唉、哎，唔好激气啦，你得几个仔啊？佢一个，咁女咧都系一个。咁你个女点啊？啊嗱，讲开我个女又真系好命、啊，佢嫁得八支几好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个女婿啊，几锡佢啊！佢喺屋企啊，乜嘢都唔使做嘅，唔使买餸，唔使煮饭，唔使凑细路，仲有一样好啊！我女婿餐餐啊，不埋饭，拎埋餸，递埋喺面前俾佢食啊！嗱，你就想咯，人生有冇咁如意啊？你自己讲有冇咁如意？你要知足先得噶。如果你唔知足嘅话，天下间俾几好嘅嘢，你都系点样啊？得个怨字，系咪啊？你留意一下你每日生活，唉，真系唔抵啊！唉，如果咁，唉，点解咁？你系咪口头禅啊？每日必讲嘅系咪啊？金句嚟嘅，点解啊？点解？因为你发觉你以为好多样嘢应该系咁嘅，点解又咁样呢？如果我咁，而家咪咁咯。呢、这个世界最难买系乜嘢啊？如果啊，系咪啊？你一知足嘅话，所以中国人讲知足者行亦乐，系咪啊？不足者富亦忧。所以我成日都讲，香港嘅有钱人家其实好辛苦嘅。嗰、那个走势刺激实在太大啦，系咪啊？金融走势、财经走势，样都刺激太大，引诱又太大。你有钱而安于你嘅现状，珍惜你所拥有嘅；你冇钱而你能够放低你冇嘅；你病紧嘅，你能够担起你眼前嘅。如果你每一个人都能够咁样嘅话，几时死、点样死、死唔死，你唔会在意，因为点样啊？有钱嘅人你会觉得我好知足，我呢一生人荣华富贵曾经享受过，系咪啊？你咪会好知足啊？好啦，穷嘅人你会好放得低，我反正都系冇噶咯，系咪啊？反正挨得咁乜嘢唔紧要啊。如果你病嘅，你会发觉，你会觉得哦，我而家病，我唔使咁辛苦啦，以后唔使咁辛苦啦，我有另一个生命，我会再重新开始。反正呢一生人我都曾经经历咗甜酸苦辣、悲欢离合。如果每一个人都能够咁样嘅话，你话你系咪唔会惊死啊？问题就系我哋唔系咁容易放得低自己呢个知足啊！感恩嗱，好难啊，好难啊！人最难发，其中一样就系感恩。人哋点帮你啊？点帮你？你会唔会喺任何情况之下都多谢人啊？嗱，呢次攞门飞就发生事情。有位义工在电话上被人闹了3-4个字，十几二十分钟，啊，这么快派晒门飞，稳笨啊！啊，你可以咁，可以咁，可以咁噶嘛？闹，佢拎住，唔敢收线啊！佢怕收线，人哋话点解大个科研中心啲人咁冇礼貌啊？冚我电话咁啊！佢师傅，我应该点做啊？我话你都应该同佢讲声，仲有好多人喺度等紧啊！佢系啊，嗰日真系好多人啊，唔会感恩嘅，唔会知足嘅，你哋知唔知啊？你哋知唔知啊？包括我哋自己，其实都系一样啊。有三个老人家，年纪好大啊。有一个咧就话：，哎呀，哎，我发觉我真系老啊，而家真系冇用。我行下楼梯，突然之间唔记得咗自己，哎呀，我要上定落咧咁啊！哎呀，真系冇用咯！咁另一个咧就话：，唉，我都系一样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成日打开雪柜门咧，啊，我要攞乜嘢啊？又唔记得，闩翻埋佢，等一阵再开个，再嚟个。其实唔使老人家哦，超过50岁嘅都有咁嘅经历哦。好啦，第三个老人家听到咧，佢就话：，哎，我又真系托赖啊！你哋两个出现嘅情况我都未出现喎，我仲好好啊。好啦，啷啷电话响啊，
佢琴琴声走去开门，搵边个啊？咁啊，其实呢个仲弊，佢好知足啊，好乐意面对自己个身体状况啊，因为点解啊？你年纪老咗啦，始终会退化。我师父教到我哋好好，身体咁多个机能，冇一样你都要感恩另一样，系咪啊？你只脚唔行得嗱，一定脚痛先嘅。你要感恩你只手啊，仲可以同俾你拎得底筷子碗啊。你只耳仔听唔到啊，佢话你要仲感恩，你仲可以讲到啊。你只眼蒙啊，佢话你要仲感恩，你个鼻仲闻到啊，你仲食到啊。感恩嘅人生啊，令到你我哋解决好多苦恼，可以放低好多烦恼，好多痛苦啊。听我哋发唔发到呢个心？啊，惜福啊，惜福啊，啊我唔知道你系咪惜福嘅人啊？啊，你身边得到嘅，你有冇觉得？哎呀，我呢一生人真系福福何求呢？有冇咁嘅感觉啊？有啊！啊，用掌声答我啲唔知道，真系高境界。我啱啱谂住话，你觉得有就举手啦咁。好，有个女人。在丈夫过身之后就跟个朋友说，唉，我丈夫留下了3000万给我。那那个朋友就说，他虽然很后生就走了，但是有三千万、啊、你都可以养大几个细路啦。他说，啊，你以为他留什么3000万给我？他说，他留什么3000万给你？他说，佢叫我千万唔可以改嫁，千万要孝顺佢父母，千万要养大几个仔女啊！咁样3000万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如果我哋身边嘅人临离开我哋嗰阵时候，将我咁重嘅责任、咁大嘅期望俾我哋。我哋系咪都应该好好地识珍惜呢一份恩缘，珍惜呢一份大家结嘅福报啊？啊，